Hello，我是萨托利。昨天晚上我们在富山车站附近的饭店住了一晚，现在早上6点半准时来吃早餐。早餐的东西其实比想象中还少一点。你怎么会有装到西京烧的鱼啊？我去装的时候它已经没了。没想到我们6点半来，就已经超多人在排队了，大家都超早的。大家好厉害，我都学了。你刚才差点起不来。太糟了。我们昨天晚上看不是说今天会下雨？对啊。可是今天好像变阴天了，好像不会下雨。真的不会下雨。我们来退房。还好雨停了，我们去搭车。车站前面的樱花树跟昨天已经完全不一样了，全变叶子。樱花在变化的速度是很快的。多动物一起在排队。我们车已经来了。ご乗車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次は終点高岡。Thank you for riding with us today. 左边，古城公园口。它写山田金跟金屋阁。天气好的时候，可以从车站的窗户看到立山连峰，但是今天下雨，什么都看不到。高冈站，然后我们先走过来这边，大概走12分钟吧，然后再走过来金屋亭这边看看，从这里下去，然后走那一条吧。高冈是哆啦 A 梦的作者藤子 F 不二雄的故乡，也是个以铸造业闻名的城市。这条散步道用高冈的传统铜器重现了哆啦 A 梦的角色。你看那个小夫，他超厉害的，他倒立。他在动画里面他有倒立过吗？好像没有印象。没什么印象。他是一个会倒立的角色吗？我们从这条商店街走去山田金要600公尺。世界第2好吃的菠萝面包，这个是不是金泽也有？有。鸟都栖息在商店街的屋顶上。喝水的狮子象，它嘴巴往上，但只能喝到雨水。屋顶漏水了。这是一间餐厅，它外面也有摆桌椅。
桌子好像瓶盖。刚才从车站开始那一段商店街都有屋顶可以遮住，然后这边突然间没有屋顶。我们走到山顶金了，但是我们先继续往前走，等一下再回来好了。我们先走去金屋町，还有600公尺，那里也是重要传统建筑物群保存区。千宝川，它桥上面有一只鸟，对面有一只鸟。这座桥叫做凤鸣桥，这个名字好诗情画意哦。高冈这个地名是出自《诗经》的“凤凰鸣矣，于彼高冈”，这座桥也因此被命名为凤鸣桥。中间的凤凰是凤鸣桥的象征。你知道为什么这边的红绿灯是直的吗？不知道为什么。因为下雪的地方好像都会做成直的，这样积雪的时候重量才不会太重。现在雨突然间又停了，它下得很突然，停得也很突然。因为我们已经快到金屋町了。我第一次看到专门在修铁瓶的店。金屋町是高冈最古老的市街，也是高冈筑物的发祥地。这里的老屋仍保留传统的千本格子门窗，整条石板路约有500公尺长。要不是看到停在路边的汽车，真的会有穿越时空的错觉。铁瓶屋在左边。刚才那个在修铁瓶的。过去前田利常召集7名筑物师住在这里，开启了这座筑物师町的历史。芙蓉是什么？芙蓉，好可爱哦！管理物件，这里不知道多少钱。你就可以住进古民家。这一条真的有蛮多在卖这种铜器古物的店，但感觉名家居多。这间古董店的门好可爱哦，小小的，很像爱丽丝的门，进去就缩小了。那个门应该不是让人走的，那个是个小门。它的门在左边，它大门。樱花季的红叶。这一间筑物店门口的这狐狸。这是高冈当地的筑物公司开的展示馆，现在有免费的筑物展可以参观。刚才看着那个免费的筑物展，很有趣哎。它的那些作品的做工都很精细。对，然后有一些因为它是动漫角色，有版权问题不能拍，有点可惜。因为那个做的超精致的，很漂亮，很大一只，很帅。我们走完整条街了，折返回去。来回走了一趟，完全没遇到其他游客，街上非常安静，只有汽机车的引擎声。看
到看起来很有年代感的黑猫宅急便的牌子。就它的 logo 不是一只大猫吊着一只小猫吗？我以前看我以为是一只猪头。旁边有在卖二手车，124万，100万名车。山町町是前田利长从附近城下町召集商人打造出的商人市街，曾经是高冈商业活动的中心。1900年高冈大火后，这里修建了防火的土墙仓房。我找到这条老街上面有一间茶屋。我们的座位外面有很多掉落的樱花花瓣，它外面是一个小庭院。菜单是木头的，是咸的就只有乌龙面跟咖喱而已。我们就点一份乌龙面跟一份无水番茄咖喱，还有卖冰淇淋跟蛋糕。店里有在卖一些杂货。这个系列好可爱哦！这个是无水番茄咖喱，然后沙拉好大一碗。这个不知道是什么饼呢？他附的那个是鱼的玉好烧。哦，那是 okonomiyaki 哦。对，这个，然后旁边是蛋糕。这个是冰见乌龙面，也是有附一块蛋糕跟鱼的玉好烧。但这个冰见乌龙面还蛮好吃的，之前吃到几次都觉得蛮细的，冰见乌龙面，然后很滑顺，感觉一吃进去就咻一下就进去了。咖喱的番茄味好重，吃起来不像咖喱吧？还是番茄味跟洋葱味蛮重。我很好奇这个鱼的玉好烧，可以共襄盛举，有点像鱼板，里面的感觉有加红酱，这还蛮好吃的，介于海鲜煎饼跟鱼板的中间。外面的庭园积了超多樱花花瓣，那这个庭园已经几乎被花瓣淹没了。吃饱出来，天气突然变得很好哎，蓝天，太阳出来了。间野家住宅，但它现在闭馆，不然应该是可以继续参观的。天气突然好到很不可思议。那这一条是坂下町通，前面已经可以看到大佛了，大佛超大的，我已经看到它的下半身了。这尊高冈大佛已经是第3代了，由于前2代木质佛像都遭到大火烧毁，因此这次集结了高冈铜器职人的铸造技术，在1933年铸造出这尊青铜制佛像。日本3大佛之一，每年秋分之日是大佛祭。他们会擦大佛的身体，然后在他的膝盖下面挂灯笼。右下角写青铜消费量13125公斤。哇！所以这一尊大佛非常的重。
这尊大佛的总高度有15公尺，它本身有7公尺43公分。这是铜板做成的。想象以前的人是这样子铸造这一尊佛像，在这边铸造，把铸好的东西送上去，然后开始组装吧。免费让你叫计程车的电话，直播计程车。这只龙它缠着这个水盆，它把它整个缠住。发现一只小龙。大佛对面有一间咖啡店，还有卖大佛烧。我们走回高冈车站，因为我们原本是想说下午看是要去高冈古城公园看樱花，还是去雨晴海岸。但是看了一下，现在古城公园的花况好像已经不是很好了，刚好现在又有放晴，所以我们就决定去雨晴海岸。我觉得夏天到了，早上下雨淋湿了伞，现在拿出来把它晒干，还可以遮阳。JR 滨见线。では足元が滑りやすいので手すりにつかまりお足元に注意してお乗りください。这在车站看得到立山连峰哎。这车看起来好复古哦。滨见线不能够用 C 卡，我们等一下回高冈之后再请人员帮我们取消。快要到雨晴的时候，我看窗外就超漂亮，它那个海岸，然后还看到有人在下面跟我们挥手。雨晴海岸入口。雨晴海岸是位在高冈市北部的海岸，也是能登半岛国定公园的一部分。在这里能同时看到富山湾的海景，跟壮阔的立山连峰。我们沿着海岸往一金岩的方向走。海水的颜色真的很漂亮，就是让我想到南木岛的海边的颜色，感觉有一个漂流物，瓶中信，还有那么大的瓶。昨天看到油桶有没有100封？桶中信，它是油桶里面的信，那应该就只是一个普通掉到海的油桶。旁边这个洞窟好神秘哦，进来看看，就是一个小洞窟，里面还蛮凉的，感觉里面有冷风。
原来刚才的洞窟是一块大岩石，传说源义经曾经在这里躲雨，所以这块岩石被称为义经岩。这个传说也是雨晴的由来。我去凯鲁，那个大家人，对，叫大家把垃圾带回去。道の駅的甲板上面看到。我们下来到2楼，1楼好像是有卖吃的，可以坐在这里的座位看海。塩エビコロッケ，白虾的，白虾是富山湾才捕得到的虾子。你想吃吗？还好，因为我前天才吃。因为背地里吃的可乐饼我都不知道。还有卖白虾的包子，这个猪的包子也太可爱了吧！还有布丁，但下面这个不知道是什么，看起来像蛋糕。我点了一个白虾可乐饼，还有这个看起来很夏天的萨拉托嘎克拉。虾子的味道很重，它里面应该放了果子虾，它应该是干燥的白虾在里面。但是对，金家里下面是他们那个冻，碳酸对我来说刺激性太强了。啊，我的莱姆，我的莱姆啊！这里面也有在卖一些杂货。用高冈的番薯做的番薯干，有很多哆啦 A 梦的东西。雨晴海岸的鲜贝，左边那个看起来很好吃的叫做妹子本来打算从雨晴搭2站到冰见，但是龙哥前2天下班后都去冰见了，所以我们就在雨晴度过了悠闲的午后时光。大概1小时一班吧。我们回程搭4点16分这班。从这里搭往冰见方面的车，搭8分钟就能到冰见。接下来想跟大家分享龙哥前2天的冰见游记。下班后，主管开车载他到冰见渔港。如果是搭车到冰见站的话，走16分钟能到渔港。
从机关时钟走17分，可以到道之站冰见。这里面有卖很多海鲜跟伴手礼。龙哥昨天给我的布丁就是在这里买的，香浓滑顺，我们都觉得很好吃。我们到高冈，看到对面的月台。蓝天消失，乌云回来了。看气象，今天晚上好像会下雨了。我们还会在富山待1天，明天再到富山的其他地方走走。谢谢大家看到最后，我们下支影片见。